敲什么呀？你自己的屋，进来呗。在啊。这屋里边没变样啊。上哪儿发财去了？我这些年就出去转了转。挣着大钱了？没有。听说你当兵去了？会打枪了吗？打得不好。咱们过去看看。上过战场吗？上过，也没几回。升官了？没有。你走了这么些年，既没升官，也没发财，你可真有出息啊！我以为你王满仓发下毒誓，许下大愿，混不出个人样就不回来了呢。这是这些年的账，你自己好好看看吧。不用了，我都说过了，你挣的钱都是你的，你要是愿意，这个染布房也是你的。你当我张小蛮什么人啊？我是图你这个吗？这今年的账，这去年的账，这前年的账，这大前年的账，这些是收入。这些是支出，你自己慢慢看吧。干什么？小妹儿，小妹儿，我就是想跟你说，谢谢你。谢谢我，你走了这么些年，一句谢谢就完了。你走的时候连句招呼都不跟我打。你把这么一大摊子事儿丢给我一个人，王满仓，我是个女的，我又不是你们家养的牲口，我每天起早贪黑，里里外外，我进布匹，进染料，下单子，这柜里、账上、这屋里，这里里外外，全都我一个人来打理。你一走走这么多年，人家外面那些人看我是个女的，想欺负我。我连个商量的人都没有，你是人吗你？小妹，是我不好。那既然你说什么都行。买酒是个承诺吧？四年，一年一晚，干了吧。Thank you.
你个傻芋头，我叫你干斯文你就干斯文，我叫你干斯坦子呢，你叫我干斯坦子我都干。有多少人